阿坤在干嘛？好累哦，干上礼拜一直加班，我们去载了一堆冰箱，你看这1、2、3，第4台，后面还有小冰箱啊，那总共11台啊，还有加上一堆层架，我们一直加班，为了把这些带回来，老板说好像有70、80台冰箱吧，我们前几天载了500、600组吧，他说总共2000组层架哦，2000组层架哦，有需要冰箱这种展示冰箱来看一下，这种展示冰箱，还有需要的赶快来找我们。万能中午仓、树林店、中立店。